你有几个爸爸？我有3个爸爸呀。哇，你有3个爸爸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多多旅行记。我现在所在这个位置呢，就是我们的凉山州木里藏族自治县，鹅崖村啊。鹅崖村是一个原始部落村庄，我刚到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这边的风景。鹅崖村，我们转一转。哇，它这个建筑全是木房哎，木房呀，大葱，我来了。我昨天晚上我就找了个民宿，在民宿里休息。不是昨天到了那个鹅崖村吗？我在这边认识了一个朋友啊，他叫瓦玛。然后这边是他们的庄房，庄房就是这边养猪的地方，他们种玉米的地方。我们去看一下我们亚马在干嘛。亚马，你在不在？哇，啊，你在家？你在干嘛？啊，这么早就喂猪了？哇，哦，你准备要回去啊？那我俩一起下去呗。哇，这个是你们家的房子吗？哇，你们这个房子有特色哎！你这个房子有多少年了？你们家房子20几年了。20几年了。那你平时就住到这边吗？对呀，我常住在这里啊。哦。吃的喝的没有的话，回去拿点。哦。那你这个喂猪的这个水是这边有自来水吗？对呀，山里有。那你家里你爸爸妈妈呢？爸爸妈妈在家里啊。哦，在鹅崖村那个山下面呀。那你从你们家里到这边过来喂猪有走多长时间呀？2个多小时啊。那为什么你们下面那个房子里面不能养呀？在哦。那你这个房子里面，一般你住到这里吗？还是谁住到这边？你每天都是这样跑上跑下的吗？对呀，每天都要这样。爸爸不在的话，我回去；爸爸在的话，我们2个住在庄房这样的。哦，你现在去喂猪呀？对呀。那我去看看，你们家猪在哪里啊？哇，小心哦！哦，小心小心！哇，你们家猪好多呀！妈妈，你们家有多少个猪啊？20个猪啊！哇，养这么多猪啊！哇，小心，我也去看一下。哇，好多小猪啊！哇，你一天喂几顿啊？喂2次啊？哇，这个鸡和猪一起吃吗？哦，哦，这个大猪是这个生的吗？这些小猪都是它生的吗？是的，这里有。哦，这边还有啊。哇。哦，那些小猪就是这2个大猪生的呀。哦，那你们家养这么多猪，你养好几年吗？还是养1年就那个了？养了好几年了，就是还有小的那些是今年才生出来的。哦。哦，这个是他们还有里面3个。里面还有3个。哦，明年的年猪是单独喂的呀。他们吃的猪都是不一样的啊。哦，他在喂猪，这边还有2个大猪。看一下，这
就是他们这边的玉米地啊。他们这个玉米地的话，就是怎么说呢，都是靠天的，浇不了水。他们这边自己吃的这个水，自己吃的水马拖着去上面去接水，上面有一个水。他们在这边去打水的话，走1个多小时。这个就是他们的房子啊，这个房子你看一下，20多年了。再看一下他们的，哇，很古老的房子。你看他们一般烧柴就是这样的。啊，我进来了。你一般睡在哪里呀？我啊，我睡在这里，爸爸睡在这里。哦，你听说你们这边有就是那个合烘这样的有吗？对啊。哦。以前是有点多了，红灰那些，这几年是没有了。年轻人是不喜欢红灰的。那你有几个爸爸？我有3个爸爸呀。哇，你有3个爸爸？哇。哦，那你兄弟姐妹呢？还有一个弟弟，还有一个姐姐。哦，弟弟和姐姐都嫁人了吗？姐姐家人了，弟弟还没有结婚了。哦，那你结婚了吗？没有啊。还没结婚啊？那你要找个对象的话，在你们这边找吗？还是在外面找？在外面找吧。在外面找啊？那你可以那个谈上一个外地的话，你可以嫁到外地吗？可以的啊。那你爸爸3个爸爸，你们一起生活吗？还是单独？我爸3个是我姐20几岁，我10几岁的时候，我们自己过自己生活了。哦，已经分开过了吗？哦，你现在一起过的就是你大爸爸，你们一起的。那你这个2爸和3爸出去的话，他们又找老婆了吗？找到了，现在他们2个，以前就找了，因为他们2个有孩子。哦，现在有孩子啊？哦，现在就说的话，他们就是单独过了呗。对呀。单独过了，自己又找了个老婆。哦。那你妈妈不说啥吗？那你们这个合婚的话，那你妈妈嫁到那个你那个3个爸爸的话，她结婚证是怎么领的？哦，大爸爸的啊。哦，你还有位啊？哇！那你们家为什么养这么多猪啊？没有羊，还有喂一点牛猪呀这些，在这里啊。哦，你们家还养着牛啊？养了多少个牛啊？7个牛。哦，你们这边有养那个羊吗？羊是没有，我家是没有。其他有些是有羊，我家是没有羊。哦，生孩子时候也拿肉，过年过节的时候也就是拿肉是吧？哦，你这个水也是山上接过来的。哦，干嘛？哦，牛这样的话就来了吗？怎么赶的？叫他们过来。你该再喊一下。哦，你看，他这样叫一下，牛都过来了。这样的。这里还有一个小的。哦，你干嘛呀？拿衣服？准备回家。那我俩一起下山吧。哇，房子这么一锁就行了。好。
好了啊，你这个也猪那个牛这些就这样放着就行了是吧？不用管。你一天必须要跑一趟是吧？哦，好吧好吧，那我们就走吧。下山的话还得要走下山的话多两个多小时吗？哇，你们家好多玉米哦！哦，喂牛那些我们从来没有喂过那个饲料。哦，喂猪的时候没有喂过那个饲料。哦，只喂玉米啊？哦，你们这边种的就是玉米，小麦粉不种吧？哦，好了，那我们就下山喽。怎么下？这里去了，这条路是可以去的，这条路。哦。哦。这条路上，哎。这里去，这条路是下去。哦。到了一点点哦，要打车，看到没有？我们要打车。哦。哦，看到了。看到了，是不是？嗯，看到了。那我俩就这样下去吗？好的。哥哥姐姐们，我下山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多多的我们点个赞，收个藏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